高层级的饭店。刚好是大晴天，晚上的话这边都是夜景，不为人知的大阪景，好可爱哦！就连这里面都有。照一照，然后坐在旁边吃哟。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妮妮 BB。现在来到了大阪啦，那这就是我们今天要入住的 OMO 7大阪 by 新野集团。这数字有分 OMO 1357，那它这个数字的意义就是呢，代表服务的范围一直逐渐往上的服务范围是越来越多的。那这个是 OMO 7，也就是最高层级的饭店。If you need amenities, please bring them up here. Oh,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Hairbrush. 刮胡刀。绑头发的跟棉花棒，还有 cotton。旁边的话呢，很特别哦，就是它有衣服，它有分 size。刚才确认完成了，然后也拿了备品，现在要准备去我们的房间啦。这间的那个风格真的是非常的可爱耶，今天住在13楼，房间的牌子每一间房子是不一样的牌子，刚刚还有看到小动物的跟通天阁图案的，真的非常酷。知道这个是什么？来到喽。它就在大阪这边，然后是在这个新京宫车站的旁边而已哦。那我可以看一下房间的部分啦。这一次特别挑了有双面景的房间哦，就是转角双面景的房间，真的非常的开心。那先从一进来的地方开始介绍，进门来呢就是有这种莫兰迪色的墙壁，然后旁边就是可以挂你的衣服包包的地方，然后呢地板是木头地板，进来是要脱鞋子的哟。这边有一个全身镜，这个呢感觉很神秘的少年，我想说里面是不是有什么东西，这边是墙壁，但是这个窗帘呢它就是可以这样子，这样子的话洗澡 的人就可以走出来这边换装之类的。行李架这里呢还有这个衣架，它的衣架还是做得很可爱，我觉得这整件都是超可爱的那种风格。然后底下看一下有附什么啊，还蛮多的耶，这是枕头耶，保险箱。那拖鞋的话呢，它的那种室内拖是比较环保的室内拖鞋，是那种有颜色的那种拖鞋，就是还蛮居家的感觉。那旁边的话是它的浴室，特别是浴室很缤纷吧，这个浴室还有附一个小椅子这样子。然后这边的话呢是它的沐浴备品，沐浴备品一共
刚好是很新很漂亮的一个哦，我喜欢这种帮你固定温度的，这样子你只要往下压就好了，就是大概就固定在40度这样子。OK， 我们浴室看完了，那浴室的门关起来就是长这个样子，然后呢旁边是它的那个洗手台，洗手台呢这边就超可爱的耶，这是什么樱花的图案吗？它这一罐呢是乳液化妆水，然后这边的话这一罐是这个洗面乳，它背后有中文的，然后这边的话就是有附卫生纸，然后刚才拿的这个是备品，就是备品是自己拿的，牙刷牙膏的要自己在那个大厅可以自己拿哟。这边是它的镜子很漂亮，是做一个长方形的感觉，然后下面都有灯光的，很漂亮。旁边的话呢有杯子，上面还有写123，送三包呢，这边还有一罐哎，还蛮多罐的。这个应该是洗手洗脸的，对，好有质感哦。然后底下的话呢，就是垃圾桶、毛巾跟吹风机，吹风机是这个牌子的，哎，它是雾面的哎，还不错，小小的篮子。哎，这是什么？它是装水的啦，因为这是环保，所以可以自己去装水。它这里有茶水间，可以自己去装水，也有那个洗衣机。哎呦，旁边是电视啦，然后呢，这一区块是榻榻米哦，就是那个床的这一区块是榻榻米，然后它的那个沙发吧也是比较灰色系，跟这个墙壁很搭。然后这个电视放斜的，就是很温馨吧，很有居家的感觉。下面呢就是有充电的，哇，我觉得好舒服哦！这间的那个格局设计非常的特别。这边的话就是可以看得到大阪的景色。哎，从这里拍起来，这个转角真是很厉害。我们特别订的就是转角的房间。哇塞，有夕阳哎！上次有去的阿贝也展望台跟大阪万豪最高的那一栋，先这样。那一栋就是很看起来很 chic 的配色，很潮的配色。OK OK， 好的，接下来我就继续说啦。然后它这上面这个球球啊，都是可以拉下来的窗帘，这个像拉线，拉不得，对，就可以拉下来。这里有它自己家的介绍，就是这边的区域的地图。然后这边的话呢是他们的活动，我觉得蛮酷的，这里竟然有这么多的活动。他早上有伸展操，你可以报名参加 Ranger Tour， 就是可以他可能会带你去吧。然后这个有多钱，然后这个也是收费的，然后这个是不用钱的，这个 Pika Pika Night。小船，然后上面就是有他们家的那个欧盟的抱枕，我觉得好可爱哟。这上面都有大阪的吉祥物的图案，什么章鱼啊，章鱼应该是章鱼烧吧。那它灯光调节的话，就直接设在中间，蛮方便的。然后这样可以调节这个灯的大小，我觉得晚上的时候应该会蛮有气氛。最后来看一下厕所，门是往外开的。然后它会自己亮灯，这是厕所拖鞋，会坐。然后马桶的部分是免治马桶。好的，就是大概就是这样子啦。或者就是药妆。回到饭店了，等一下会有烟火，就是在这面墙，然后像这样子雪花的灯，从很远的地方就可以看得到了，真的是非常漂亮呢。然后还
快可以提灯笼哟。好的，走吧。的话，你都可以坐在这里。看看这个流星场风景也可以。它上面是那个 Go Kinjo 的那个活动的地图。Go Kinjo 有他特别选出来的向导会带你体验不为人知的大阪景点。好可爱哦，就连这里面都有哎，太用心了吧！奶茶吗？还是珍珠奶茶？奶茶。到大阪耶！如果你中心区域都玩遍遍的话呢，还可以搭那个南海电车搭到天王寺那边，就是之前有去阿贝。然后这边有那个电车是路面这样子，酷的电车。这个超温暖的，那里面是暖炉，还看到一点火光，很棒哦。即使在户外也不太会冷，但是去那边草皮就没有了。这边呢有章鱼烧的摊子，可以去买章鱼烧，然后坐在旁边吃哟。跟那个提灯笼的节目，大家来可以来体验哦。那也可以穿着浴衣来哦，大便就可以借了。好的，那就这样子喽。Hello， 现在我们要退房了。这次一进来就觉得这里的装潢真的非常特别，而且很多道地的元素，想带大家认识大阪这个地方这种感觉。大厅一进来的那一张地图就是非常的显眼，而且是最棒的拍照打卡墙，有没有？就是他做的真的是很精致啊。再来就是他的晚上有很多活动，穿浴衣、提灯笼、吃免费章鱼烧，还有放烟火，那些人等等晚上的闪亮亮的活动，我就觉得。真的是好有氛围感哦。房间的部分的话呢，很喜欢这个景，然后他早上的时候采光非常好，像今天的天气刚好是大晴天，晚上的话这边都是夜景，我觉得很棒很棒。然后最可惜的地方就是没有时间参加那个他的在地向导活动，不过呢我推荐就是如果你来入住的话也可以来去参加那个在地向导活动。如果你是喜欢环球影城的人的话，可以就是预约这个环球影城接驳车，跟问他们关于环球影城的问题。好，以上就是这次的心得啦。那这间饭店真的是非常多东西，想要玩大阪深度旅游的话，很推荐住这间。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别忘记帮一下订阅哟。我们下次影片见，拜拜。